请看经文：十分天长行第4句，善化端严天王，得了知三世一切众生心解脱门。这一句，清凉大师注解也很简单，但是是很好的一个启示啊！它是以三达智，知机受法，特别呢是对讲经说法的人来讲是非常重要。其实佛家的4众弟子，无论在家出家，都有说法利生的使命。这个佛在经典处处教导我们为人演说，为人演说不专指出家人，在家弟子也包括在其中。所以这一句话了，对我们来讲呢，就非常重要了。尤其天王的德号善化端严，从德号上看起来是以度众生为主要的条件，尤其是善化，下面是端严，端严是身教啊。佛在《无量寿经》上教导我们，不但身要端正，心要端正，念头要端正，然后表现在外面端正的行为，这个就是为人演说，帮助众生。最重要的是要切机。佛在经上告诉我们，为人演说，如果是切理不切机，这是决定收不到效果的。所以说是闲言语，闲言语用现在的话来讲是废话，收不到效果。虽切理而不切机。如果切机不切理呢？经上说那是魔术，不是佛术。我们想想佛这2句话，再仔细观察现前的世界，现前世界我们所见到的，所听到的，所接触到的，确确实实是一些切机不切理。一般人所说的都是大家爱听的，造成社会的混乱，造成了许许多多的灾祸。真的
如今所说那是魔说，佛说的法决定是切机切理。但是今天佛法存在经典当中，经典的文字是古文，虽然是最浅显的古文，现在人不读古文，这个就难了。从前人学古文、学文言文、读佛经是很容易理解的因为佛经这个翻译、翻经的这些大师就已经想到了，使文字尽量简化，希望能够识字的人都能够看得懂。所以佛经这个题材在中国文学史里面称之为变体文。换一句话说，是当时的白话文，浅而易明的。经论里面文字如果写得很深很难懂，是少数又少数，绝大多数的经文真的像白话文一样。但是现在就是这样的文字也变成障碍。那么这个是真的要归咎是不读书之过这不读文言文的过失。那么事实既然已经到这个地步了，我们不可以责怪任何人，只有想方法来弥补。也要认真努力，把经教里面的义理为大众讲解清楚，讲解明白。这是我们当前四众弟子第一桩的大事。可是要把佛这个经论讲清楚、讲明白，当然首先自己要有正确的理解自己要理解的一定要实行，戒行要相应，我们才真正能懂得如来真实义。实际上如来真实义就是自性的性德才能有几分的体会。如果我们达不到这个境界，我们对于经论的理解实在讲那是相当肤浅的，很有可能把佛的意思错会了。所以如果要正确理解经义，一定要依教奉行这个道理一定要懂得。善化天王也是如来实现的绝对不是凡夫，凡夫不可能了知三世一切众生心。三世过去、现在、未来，
一切众生心这个范围太大太大了。如果达不到这个境界，就没有办法度一切众生。此地一切众生，就像佛经里面常讲的，包括九法界，都是一切众生的。除佛之外，都在这4个字范围之内。从菩萨圆觉声闻到恶鬼地狱，没有不明了的。那么他用什么能力去明了呢？清凉大师注解里面说得好，三达智。这个三达智在佛教里头也叫三明，三明六通啊。如来果地上才有这个智慧呀。天也明，须命明，漏尽明。这是三达智。换一句话说，究竟圆满的智慧，究竟圆满的德能。这个不是如来是谁呢？菩萨有六通啊，还不可以称为三明啊。三明是如来果地上才有这个称呼啊。这种智慧能力，佛说了，一切众生无不具足我们都有啊。现在我们的智慧能力到哪里去了呢？说真话，并没有丧失，只是被烦恼覆盖住了。好比太阳，太阳在呀，并没有消失，只是被一层乌云障碍住。这些阴天不是没有太阳，我们凡夫就像是处在阴天一样。我们的智慧德能跟诸佛如来丝毫没有差别。诸佛如来是晴天，我们是阴天他没有障碍，我们是有乌云障碍了。这个乌云大家都知道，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除掉这个乌云，我们自信的慧日就现前了。佛并没有说他有这个能力，我们没有这个能力。佛说我们的智慧德能完全是平等的。佛教导我们，只是把这些事实真相跟我们说出来而已。这一层乌云是自己造的，
还是要自己把它消除。任何人都没有力量帮助你消除啊！设法一切诸佛如来都来帮助你，也无能为力。真的像古人所说的“此处用不着力”，没有法子。一定要自己觉悟了，真正觉悟了，这个乌云就没有了。所以一切诸佛如来教化众生，无非是帮助他破迷开悟而已。佛能够做得到的，开示，后面悟入，这是决定是自己的事情，这他佛菩萨帮不上忙。开示悟入开示是老师的事，悟入是学生的事。佛菩萨对我们的开示，可以说是善巧到了基础。我们听了之后，不能悟入，决定不能怪老师教导不善。一定要回过头来想到我自己没有好好的学。如果有一念，老师教的不好，这一念就是我们自己的过失，就是我们自己不善学不好好的学。开言教，示是身教，表演给我们看，做出样子给我们看，示现。我们看诸佛菩萨对待一切众生，真是苦口婆心，希望这些众生早一天觉悟，早一天脱离六道，脱离十法界，早一天成佛。他们在一切世间实现化导，就这么一个目标。无论实现什么身份，实现国王大臣、大夫长者，实际上对于世间这些名闻利养权位丝毫都没有沾染永远住在清净平等觉。大乘经上所讲的无住涅槃，不住生死，不住涅槃。什么叫住生死呢？对于这个世界
名闻利养、五欲六尘，你心里头有丝毫的沾染，就是诸生死。你决定没有能力脱离六道轮回，你决定没有能力断烦恼，没有能力消除灾难，三灾八难，你一定会承受。菩萨示现在人间，决定不会有三灾八难。为什么？他不染你说他心多清净，丝毫都没有染出，但是他又不设大悲心，大慈悲心。这个大就是没有条件，有条件就不大了，就不能称大慈大悲了。没有条件，因为他有大慈悲心，他应化在这个世间，所以说不住涅槃。生死涅槃两边都不住啊，这个叫大自在。两边住一边都不自在呀，凡夫住生死不自在，二乘人住涅槃也不自在。一切众生心，我们从这个地方就可以能体会到六道凡夫住生死，声闻缘觉住涅槃，菩萨两边都不住，所以叫住中道。全教菩萨住中道，两边不住叫中道。实教菩萨连中道这个念头都没有。那我们应该学什么？学谁呢？聪明人最低限度要学全教菩萨，住中道。佛陀跟孔圣人的教学都从这个地方下手，这是方便所以儒家教人学中庸，佛陀教人学中道，这个就是最初方便，与菩提心相应的。那么这是我们要了解的，要学习的。然后进一步观察三世一切众生，人家观察了知三世一切众生心，他得解脱。我们观察明了不得解脱，
原因是在哪里呢？我们只观察四相，没有观察到离体啊，这个是我们比不上人家的地方。如果观察到离体，离体是性，也就是真正观察到心性识变，他就解脱了。不能够观察到心性识变，你没有办法解脱。这真是叫做观察入微也啊！所以清凉大师这个注里头用三大智说得好啊，比菩萨的六通还要殊胜，还要往上提升一级，才把三世一切众生的心思看透了。总是唯心所现，唯识所变。这个问题才圆满解决了。这一桩事说起来容易，做起来是真难。难在什么地方呢？难在我们自己放不下。你放不下，你就见不到。所以看破你看破多少？你看破几个层次？这一桩事情完全看你放下多少。如果你能够把见思烦恼放下了，我平常讲的妄想分别执着，你把所有一切执着放下了，你就能看到六道轮回，六道众生的心。有没有到圆满究竟呢？没有。你比一般人看得清楚了。再把一切分别放下了，你能够看到十法界就是你得了知十法界。你再能把妄想也放下了，你就有能力看到一真法界了。那么由此可知，我们今天看的深度、广度，确实与放下有密切关系啊。多放下一点，你就多看穿几个层次。看破是智慧，放下是功夫。你不肯放下，不肯放下是不肯放下你的障碍。你自信般若智慧就没有办法透出来。
悟的是什么？悟的就是这桩事情。真正觉悟的人知道自己的智慧德能，一切的一切都不输给诸佛如来，跟诸佛如来平等平等，无有差别。这觉悟了，悟了之后怎么入呢？入就是放下。佛教菩萨六度，你们想想六度是什么？怎么回事情？布施放下慳贪，持戒放下恶业，忍辱放下嗔恚，精进放下懈怠，禅定放下散乱，般若放下愚痴。你们想想是不是这个事情？这六样东西都放下了，你的见思尘沙无明都消除了，自信上那些障碍全没有了，你的心得你的智慧全都透出来了吗？所以你要晓得六波罗蜜怎么修啊，戒定慧三学怎么修啊？佛给我们讲的这么清楚，讲的这么明白，你看看我们学布施，不但不能放慳贪，增长慳贪。为什么就布施啊？哎呀，布施财可以得财啊，增长贪心吧。布施法可以得智慧呀。是为了贪图贪智慧、贪财，这才去布施，财布施、法布施。贪寿命、贪健康长寿，才修无为布施，全错了啊！佛教给我们布施，叫我们放下了，我们就贪着。你那个功夫怎么会得力？这样去修布施，修来修去都是三界有漏福报，不能解决问题。持戒，戒律持得很不错，很好了，很精严了，没有舍去恶业。什么是恶业？贡高我慢是恶业，嗔恚是恶业。戒律持得很精严，自己就贡高了。看到别人破戒犯戒不持戒，就起厌恶之心。你看看这个戒律是叫你放下恶业的，结果因为持戒而生烦恼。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情？说穿了就是不解如来真实义呀。
佛给我们是极其善巧的教诲，我们会错了意。是依教奉行，就照这样去做去了。可是佛看到摇头，不是这个意思，做的不像嘛。所以在大乘教学里面，它的基础好，可是这个基础我们没有掌握。这个基础是菩提心，我们没有能掌握，我们的菩提心发不起来。菩提心第一个至诚心，我们处事待人接物，就是对待自己都是虚伪的心，不是至诚心。不要是对别人，对自己心就不诚了，对自己心就不净了。这个世人常讲自重自爱，我们不知道尊重自己，不知道爱自己，对自己都是一个虚妄的心，对别人还有什么话好说的？大乘法的基础是建立在这个地方，所以用菩提心修六波罗蜜才能成就。我们今天根本就没有菩提心，哪来的六波罗蜜？所以我们今天修学，实在讲，把这个水平降到最低最低，不能再低了。劝人修十善业道，修十善业道，在六道里头能保住人生，来生不至于堕落到三途。如果十善业道都做不到，来生决定堕三途。这个是佛在经论里头讲的太多太多了。印光大师等觉菩萨实现，距离我们不太远呢，这半个世纪之前的事情啊。他老人家知机受法，你看他一生的教学我们细读文钞，他这个调门不高啊。我们归结他教学的宗旨，特别着重在因果。换句话，印祖一生的教学是因果的教学，叫你真正明了善因得善果，恶因得恶报。让你起心动念，所作所为呀，你自己知道收敛所以极力劝人学了凡四训，学感应篇，学因智文这三样东西都不是佛经的。许多人感觉到奇怪
我最初看到他老人家这种教学，我也觉得很诧异。以后我们细细想想，他老人家是切记，也不违背理。一生提倡这3样东西，无非是挽救众生不落三途，让他能保住人生，来生还有机会学。这是菩萨的苦心。讲得太高了，现在人不能接受。你跟他讲理，他不开悟所以只有把因果报应的事实搬出来，你相不相信？这个东西摆在你面前，你看到了，你亲自听到了，你好好的去想想，应该怎么做法，怎样去生活，怎样处事待人接物。从这个基础上，慢慢在帮助你提升。所以我们总结印祖一生的教学，可以说持戒念佛。他老人家教人是这个，有十善的这个基础，深信因果，断恶修善，后面加个老实念佛，就决定往生。品位虽然不高，决定生凡身同居土就行了。这是他老人家一生教导众生的宗旨非常适合于现在人的根基。所以有心人应当常常注意收集现代果报的这些事实。书上记载的太远了，人家说这未必是真的。要收集现代的。我们把现代的这些因果报应的事实收集之后，再给它精简，变成通俗文学，来劝导别人的。我们要特别了解现代社会一切众生性，他们没有缘分接受圣贤的教育，一生当中所接受的是社会上现在所提倡的功利的教育，这是从外国传到中国来的。换一句话说，就是明文立养的教育。你说这怎么得了？受这种教育的人，他们在观念当中就是斗争的如何争名，如何夺利名与利在这个世间是有限的，争的人太多了，当然引起冲突。
从前没有听说是做生意啊，这个商场是战场，你去查古书找不到这个名词啊。现在是商场是战场。说老实话，现在什么场合都是战场，你说怎么得了？啊，无论什么场合都变成战场了。这个世间还有太平日子吗？真的是永无宁日啊！现在真正一个觉悟的人，他要退出战场，于人无争，于事无求啊！那退到哪里去了？只有退到深山没有人去的地方，那个地方不是战场。我们想想，这个事实怎么造成的？教育。整个社会，一切时、一切处都变成战场了，你们就要晓得，正是一般宗教讲的世界末日就到了。世界末日是果报啊，这是因啊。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竞争的心，这还得了吗？圣人教给我们，佛菩萨教给我们是什么？忍让啊！我们就这个字跟诸位讲过，作为专题讲过。礼让、忍让、谦让，让到底呀，哪里会有争啊？你争我让，天下就太平。可是今天在这个社会上，谁肯让一步呢？一分一寸都不肯让，所以才有世界末日啊！真正世界恢复正常秩序，大概总在这个2030年之后，30年之后，这个世间才能恢复正常秩序。正常秩序是什么？不争。不争就相安无事了，就是正常。只要有竞争这个念头，就不是正常的。可是今天社会人把竞争当作正常，你不竞争你就落伍。你看看这种说法多可怕！跟佛菩萨的教诲、古圣先贤教诲是180度的相反啊！所以他们的思想观念当中，古人这个东西落伍了佛菩萨教人的错了要把它丢在垃圾堆里头去了。这是现代人的看法。
所以我们学习这些课程在这个社会很难推动。我们晓得原因在什么地方？我们知道，我们做这个工作非常艰苦啊！真正利益社会、利益众生呢，社会跟众生不接受啊，还要以敌意、恶意来批评你，来污蔑你。我们今天是处在这个时代，忍辱负重，这传道。有一个人接受，有2个人接受，佛道、圣贤大道，这一盏灯还没有灭，只要能够代代相传，等待众生业报报尽了，这一线光明就能够大放光明，帮助这些苦难众生，他们肯接受，他们欢喜接受。要晓得，不在我们这一代呀。大摩将禅宗传到中国，没有人相信，没有人跟他学他只传了一个学生慧可。慧可明白了，觉悟了，知道这个法门好，宝是宝他也没有办法传给别人，人家也不相信传给僧参，是一个传一个，传到5代，第5代，忍大师。学的人渐渐多了，虽然多了，真正开悟的没有他的上首弟子也没有一个开悟的。这个遇到慧能，到第6代才收到效果，禅宗才发扬光大。由此可知，祖师大德的苦心。我们今天处的这个社会环境，要比起大摩祖师到中国来的时候还要恶劣。我们要明白社会环境、众生的心性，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如何把正法延续下去？而希望将正法普遍弘扬到全世界，难难，我们要做，有多少的效果
不必去放在心上。只问耕耘，莫问收获就好。重点呢，一定在传法。用现在的话来说，要培养记起的人才。能培养多少呢？给诸位说，有1个、2个就了不起了。不要以为很多很多，那是做梦啊。什么人来继承这个道统，这个法脉？真正发菩提心的人，真正觉悟的人，真正把自己的名闻利养五欲六尘种种享受彻底放下的人，这个人才有能力、有条件续佛慧命，来传持这个道统不肯放下名利，不肯放下竞争的这个念头，他没有条件的继承这个道统。换一句话说，他不能开悟。这桩事情，别人帮不上忙，这种条件别人没有办法替他创造。如果别人有能力创造条件，那诸佛菩萨一定替我们都创造条件了。不可能佛菩萨天天求这种人这种人要用世间话来说，牺牲自我，才是具足这种条件。那么我是从这个路上走过来的人。我走这条路，实在讲，最初也是放不下了但是我有一个诚心诚意去学习，所以得到这些老师的照顾。我这3个老师都特别照顾我并没有真正放下，但是我对社会这个竞争的这个念头，的确是很微弱不跟人争。我在没学佛之前也在上班工作，升迁的机会我给别人，我不争的。那个时候我在台湾一个人生活容易同事们他们有家眷，他们升级待遇拿多一点，能照顾家了，我一个人无所谓所以我有机会会让给别人。我能够替别人想真诚心学习，老师对我就特别照顾。
我能够在佛法有这么一点点误入，得利于40年的讲台，没有中断过。所以我深深体会到孔老夫子教学的那一个总纲领：学不能不讲，过不能不改。这个2句真实教诲，只要你天天给别人讲，天天改自己的过失，改过就是开悟啊。积小悟就变成大悟，积大悟就变成大彻大悟。你烦恼少了，智慧开了，给诸位说，不仅仅是佛经展开来，字字句句无量义。我们六根所接触的6尘境界，哪个境界不是无量义的？正是佛经上讲的比喻，一报的一微尘，正报一毛孔啊，都含无尽义。不仅是经典，所以说经中一句一偈讲一辈子都讲不完，这是真的，绝对不是假的。每一天讲，每一天意思不一样，每一天境界不相同。你要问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因为称心，自信是无尽的，所有一切相分都是自性变的，因此相分点点滴滴也是无尽的。这是真实的道理啊！相里面含的无尽义，无尽的理事啊，见分里面呢，智慧就无有穷尽。这个东西得来一点都不稀奇啊！你只要真正掌握到孔老夫子讲的2个原则啊，讲学改过实在讲呢，就是佛家讲的看破放下。讲学帮助你看破啊，改过跟放下一个意思。那么由此可知，我们功夫不得力，智慧不能开，烦恼不能断，都是自己这一边的事情，与别人毫不相关的。我们晓得这个世间确实有不少的众生有善根有福德，
能成就大事因缘呐，但是可惜没机会，缺少缘，没有机会接触到嘛。缘不具足，我们今天跟他们相反，缘具足了。缘具足了，要不能成就，那就是我们自己的善根福德不具足。善根是属于智慧解门，福德是属于行门。换一句话说，善根不具足，你没有看破；福德不具足，你没有放下。放下是福啊，看破是慧。如果具足这两个条件，大事因缘一生就成办。真正的度自己，度众生。这个度是帮助自己了生死出三界，帮助一切众生断恶修善，破迷开悟。诸位要知道，这是世界出世界第一等的善事。我们讲世间，讲六道，讲出世间，讲四圣法界。十法界里面第一等的好事，第一等的大事，第一等的善事，你真干，自然得到诸佛护念，龙天善神的保佑啊，帮助啊。我们读感应篇的这一段，神仙、天神、天王所从事的这些善行善事，都不能够跟你相比。都在我们自己一念觉悟啊！这个事情不要怕难，我们有智慧，我们有福报，只要你发心，诸佛如来加持，你的智慧福报自然现起。智慧福报不是自受用。如果智慧福报是自受用，那你就错了。你又堕落了。智慧福报是他受用啊，是帮助别人的。帮助别人，智慧是主啊，福报也不能缺乏。大乘经上，佛教菩萨怎样去接引众生？先以利欲去勾啊，后令入佛智啊，那这福报就很重要啊！换一句话说，
你不肯跟他结一个善缘，他怎么会跟你接触呢？啊，结善缘，那就要财布施啊。所以佛度众生，我们就知道以福德为手段，以智慧为目的，这是善意，不是恶意。纯善无我，先以财物布施跟你结缘的，然后帮助你破迷开悟。真正是孔老夫子所讲的至于至善，没有比这个更善的。做人要做到这样的，我们这一生才过得有意义、有价值。这一生没有白来，没有空过。善化端严这个名号，我们细细去想想，细心去体会，把它落实到我们现前生活环境当中，我们也能够有天王一样的成就。他能够了知，没有别的，真实智慧现前。我们今天不能了知，不是没有真实智慧，只是真实智慧被利欲蒙蔽了，被利欲障碍了。那么现在只要把这个障碍除掉，我们也就有这个能力了。除1分有1分的能力，除10分有10分的能力。今天我们读这个异界经文，我们学习最重要的真诚心。真诚心虽然不是菩提心，与菩提心相应，菩提心是至诚心，真诚到极处我们的真诚距离那个基础相当遥远为什么呢？真诚里头还夹杂着妄想分别执着，所以不能达到至诚。可是方向目标正确了，这个没有错误。鬼神真有佛菩萨加持，这个话是真的，不是假的。三转法轮，这做正转，做正转是对谁呢？对下根基的，上等根基的人是转。这个经典展开一看，你就明白了，上根的人中根的人劝你
苦口婆心劝你，这才明了。下根的人一定要看到证据，看不到证据，不相信。那么你们想想，现在的科学家什么都要拿出证据来，这佛法是下根人了，不是上根了。上根要什么证据啊？那么他们来的时候是把证据拿给我们看。我们听了之后要真干，才对得起佛菩萨。所以帮助社会，帮助众生，希望正法常住世间，是我们四众弟子的心愿。如何将这个心愿落实？善化天王他的这个法门对我们就有很大的启示。可是要想了知三世众生心，这个三世很重要。如果不能够通达三世，说老实话，现前的许许多多的事理，你决定被蒙蔽，你决定看不清楚。所以他这一句里头关键的字眼就是三世，你才能够真正明了事实真相。你才能够真正的做到观其应机说法。而三世的理跟事一定在平常要留意，要去体察三世因果报应的事理。你要多看，要多听，然后你自己对于这个事情你再肯定，决定不怀疑。你从这个地方仔细去观察，才了解这三世因果的真相啊！三世一切众生心就是因果的理事真相。明了之后，你就晓得，就懂得应机说法，就懂得随类化身。我们虽然现在没有神通，不能变化，其实也有随类化身的，类似的在什么样的场合当中，我们扮演一个什么身份不一样显而易见的，我说出来你们都懂你比如在一个家庭里面，你对你的儿女，你现在扮演是父亲的身份，对你的爸爸，你扮演儿子的身份。你看你的身份随时变化绝不是一个身份随时在变化。什么样的身份，用什么样的心态，用什么样的言语，用什么样的动作都不一样那么我们虽然是个出家人，今天跟大众接触
他是商人的身份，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心态跟他往来？他是宗教家的身份，我们又是一个什么样的心态什么样的言语跟他交往？社会上各个阶层人都不一样我们随时变化，绝不是一个身份一个身份决定度不了龙村你就明了了，我们一个人接触外面一切人，我们的心态千变万化，不变的是真诚、清净、平等、慈悲，这个是不变。在形式上千变万化，你才能契机善化端严天王就是这个做得很圆满。这种应变的能力，原理原则，就是佛法里面所说的唯心所现，唯识所变。所以这是如理如法，绝不是造作，自自然然的我们就是顺乎自然，自自然然的，你才能得一切众生的欢喜心，一切众生呢都能够信受，你就把圣贤的教学介绍给他了，推荐给他了，他能够欢喜接受。好，今天就讲到此地。